我以为我可以像以前一样，早上起来什么事都可以忘记，不知道为什么这一次我做不到。放弃身边所有爱你的人，真的是你想要的吗？你说你变成孤儿了，在我看来是你的家人失去了你，还有曼玲整天都在盼着你回家，是你不要你的家人了。记住了，千万不可以翻桌。有些事情过了一万年，它还是不变。又回到每天翻桌的生活。范佳宇，你现在到底在哪里？喂，你来干嘛？我来替我们之间做个了断。你不要杀我！你不要惹怒我哦。中视频道周六晚间11点，上流俗女。